如果你活着，早晚都会死的。你打死我吧！如果你死了，你永远都活着。对呀，滚！闭嘴！天生的老骗子！是。哎，美女不要钱，你也不要，你要什么呀？我要当县长。啊！不是要跑吧？别客气嘛。我就是张妈。假的。 玩砸了！啊！有这个必要吗？有这个必要吗？